哥哥帮你夹。我刚才吃的太多了，我说实话不应该点那么多菜。你们来之前我们点了一桌。他刚刚那些举动，是不想让我难堪吧？一个要的是你电话，一个要的是你电话。哎，没有人要我本人的电话，我不成就俩备胎了吗？那你改名叫桑岩算了吧，你不就是你本人了吗？要不然叫段家徐也行啊。哎，行，我去取车，你们两个在门口等我就行了，你跟着他们俩。啊，快点啊！好吧。妹妹，哎，妹妹，妹妹，你不要抓娃娃吗？我带你抓呀，玩娃娃机啊。哥哥，我不用玩这个。哎呀，没事，我答应过你。走走走走走走，我跟你讲，我最会玩这个，到时候我一个一个教你。嗯，妹妹，抓一把。谢谢哥哥。哎，这些就好。走，我教你啊，我一个一个教。来，哥哥帮你夹。来，三十分钟。夹到娃娃了，不要再哭鼻子了。